分善心，让我们真正的能感恩阿弥陀佛，感恩礼佛，感恩你的这份心，佛光完全能够融入，感恩弥陀佛，感恩这是你在久远以来也看到您的孩儿，也希望这一刻能够回到西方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。在这里呀，你说他用一份感恩的心透过念佛，将阿弥陀佛的这份爱，他灵受也感受到了，感受到了。感恩台东市南王里社林根深北路我们在这个地方遇到十位居士。感恩我们在此地是灵感恩，感恩我们每一个人呢带来的都是如此的清净，也祈愿你能够带来世界的和平，祈愿人心的安定，祈愿。他用感心、感恩的心，常住法师呢这份慈悲，在温柔当中温暖。由阿弥陀佛心都融入阿弥陀佛，感恩。会的，一定透过阿爸父阿弥陀佛你诚心的忏悔就能够接受的，阿弥陀佛的。我们全部透过佛光也为人类真正的来帮助大众，感恩。这边所有的一切都是要让佛亲自来运行，祈愿这世界的和平来自每一个人的心中，感恩阿弥陀佛。好，也祈愿这位大菩萨能够完全交托给阿弥陀佛，感恩阿弥陀佛。